咱的身体健康真要紧的大代志，这是上新的研究，讲男性真的落头毛可能甲食伤甜有关联。讲就是爱食甜，影响到毛孔干细胞葡萄糖的代谢，才会致使落头毛。所以含糖的饮料唔通伤啉，唔来增加到这个落头毛的这个状况，嘛会来增加到心血管的疾病甲脑中风的风险。 输管插落去，大喙啉一喙甜美美的饮料，加 Q 滴滴粉圆，民众上爱食这味。不过，根据中国清华大学的一份研究讲，常常啉有糖的饮料，可能较会落头毛。因就找1028个少年男性做实验了后，发现有落头毛现象的男性，每礼拜啉6大杯，超是4.3公升有糖的饮料；啊，无落头毛的男性，敢若啉一半的量。研究就认为，有糖的饮料会影响毛孔干细胞的葡萄糖代谢，才会互头毛落去。另外，食伤甜、食伤油，嘛较会互身体拍歹去。不是只有在掉发，包括白内障、肾脏病、心脏病、心血管病、脑中风都是一样要预防。喝含糖饮料只是制造新陈代谢科加一颗的业绩而已。包括肝包油、糖尿病、心血管的病，拢含食伤甜有真大关系。民众甜的就上好莫食伤济，下当禁就禁，身体才袂走精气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